这可是我们的鸡，没你的份儿。老夫名叫道清，各位可曾听说呀？道长可是那七星观的道医，道清道长。主子们的病，恳请道长救救我家主子。哎，小娃娃，怎可请如此大礼啊？快快请起。可我家主子的病，先起来。你主子的病嘛，都好说。不过这鸡，只要你肯帮忙，鸡管够。管够？好，主子呢？这位病士。好，来，给我治病去。哎，鸡。说的可是红色的那个？哎，小娃娃，你可曾见过？我的嫁妆就是，可是……可是什么？只是这犀角被文老夫人骗了去，现在还在那柳家库房收着呢。这有什么的？今天晚上咱们就偷回来。小娃娃，你的性格，老夫属实喜欢呐。谢谢道长赞赏。哎，那我那鸡，管够。Thank you.